你知道那种一辈子都在试图解开一个谜的感觉吗？不知道吗？安德森警探倒是很懂各种滋味。在为警察工作的近30年中，他解开了许多谜，抓到了数百名抢劫犯，协助拯救了数千人的性命。他的记录上满满都是成功破案的记录。在他25岁的时候，他逮到了一个每年整1次刑的小偷。在安德森30岁的时候，世界各地的囚犯开始越狱，这位警探成功的侦破了这一起案件。在他38岁的时候，他在火山口发现了一个禁制令的秘密基地。在他50多岁的时候，他成功的破解了世上所有最难以解释的事情。但有件事他始终无法破解，这是50年代的2个谜案：失踪的飞机。这些年来，安德森始终致力于研究这个谜案的细节。不幸的是，谜案故事开始的时候，他年纪还太小，他手上只有各种猜测和笔记。但是今天他突然有了个想法，这是他多年来第一次觉得自己终于可以解开这个谜案了。但要做到这一点，他得再次深入故事中。于是他打开了壁橱，拿出2本旧杂志，上面有这些事件的详细报道。第一次的飞机失踪案发生在1955年夏天7月1日，当时泛美航空公司914航班即将从纽约机场起飞，机上有61人。飞机型号是道格拉斯 DC-4， 它与现代飞机不同，拥有巨大的螺旋桨而非涡轮机，所以当所有乘客都系好了安全带，飞机便开始在跑道上滑行，并在加速后起飞，接着它飞上了天空，并消失在天际中。它的目的地是佛罗里达，预计飞行时间是3个小时。调度人员当时在雷达上监视着这架飞机。突然间，泛美914航班失踪了。地面接线员试图联系飞行员，但没有得到任何回应。纽约向佛罗里达报告了这个情况，对方表示他们也没有看到飞机。一般情况下，如果飞机坠毁或是遇上风暴，飞行员会通过无线电发出通知。但是这一次，什么音讯都没有。在多次尝试连线失败后，他们部署了大规模的搜索行动。该飞机的通讯中断的时候，它正在大西洋上空飞行着，因此航空公司只得承认飞机坠入了海中。但是这个说法并没有证据。当飞机以这种方式坠落的时候，通常救援人员能够找到漂浮的残骸，机舱或是行李的某些部分总是会浮到水面上。但是这一次，救援人员一无所获。飞机没有发出任何求救信号，也没有留下任何坠毁的痕迹，就像凭空消失了一般。37年来，人们逐渐忘记了这一场灾难。接着，奇怪的事情发生了。1992年，委内瑞拉卡拉卡斯机场控制塔收到一架不明飞机接近他们的信号。这很奇怪，因为这里不该出现这架飞机，毕竟当时并没有航班排程啊。而该飞机逐渐的降落，这个时候调度员和其他机场工作人员都明白事情不对劲。这架飞机看起来非常老旧，有巨大的螺旋桨而非涡轮机。着陆后，飞行员联系机场，询问到这是哪里呢？调度员要求他表明身份。几秒钟后，他收到了回复：我们是泛美航空914航班，从纽约飞往佛罗里达，机上有4名机组人员和57名乘客。调度员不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做才好，他和机场工作人员都清楚自己所见到的飞机长怎样。这架飞机怎么会在37年后跑到距离目的地近2000公里的地方呢？几秒钟后，震惊的调度员打开了麦克风说道：现在是1992年9月9日，你知道吗？接着是长时间的沉默，然后飞行员惊慌的回答说：哦不，吉米，我们在哪里？不，快走，我们快走！机场工作人员透过玻璃看到飞行员惊恐的挥舞着双手，然后他启动了引擎，把飞机开到跑道上。泛美航空914航班加速起飞，调度员试图阻止他，但飞行员并没有回应。接着，那架飞机消失在空中，从那天起，再也没有人听过他的消息了。安德森警探读完了这篇文章，他皱起了眉头，看着窗外，雨滴打在玻璃上，外面的暴风雨完美的呈现了他此刻的想法。
他似乎明白那架飞机发生了什么事了，所有的线索都很清楚，就在他眼前。他为了确定答案，安德森决定接着研究下一个案子，那是另一篇文章，写于1989年。这件事发生在1954年，从西德机场起飞的圣地亚哥航空513航班。这架飞机原定于18小时后在巴西降落，机上共有88名乘客和4名机组人员。飞机被遮掩在云层后，从所有的雷达上消失了。空中交通管制员试图联系飞行员，但没有收到任何的回复。18小时后，他们联络了巴西机场，那边的调度员无法确认这架飞机是否着陆，也无法联系到飞行员。搜索行动持续了15个月，但一无所获，就跟泛美航空914航班的情况一样，飞机在飞越大西洋的时候从雷达上消失了。2年后，搜索行动结束，圣地亚哥航空公司停止了营运。1989年10月12日，巴西的机场管制员注意到一架客机突然出现在他们的雷达上。他没有回答机场工作人员的问题，只是在空军基地上空盘旋。几分钟后，飞机着陆了，但什么事都没有发生。没有人打开舱门，没有乘客下机，飞行员没有回应，飞机状况良好。其中一名调度员意识到这是失踪的圣地亚哥航空513航班，当时已经判定该航班失踪35年了。机场工作人员走进飞机，打开了舱门，他们在那里看到的情景实在吓坏了他们。警察、海关人员、医生、警探和其他机场工作人员纷纷聚集在该飞机周围，没有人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做。机上没有一个活着的人能够说出真相。这架飞机于1954年失踪，35年后出现，完好无损。直至今日，仍没有人知道究竟发生了什么。安德森警探注意到这些故事非常相似。泛美航空914航班于1955年失踪，圣地亚哥航空513航班于1954年消失，几乎相差了1年。安德森挠了挠头，注意到另一个小细节：2架飞机都是在飞越大西洋时从雷达上消失的。这里有许多关于幽灵船和百慕达三角洲的神秘现象传说，安德森警探也听过这些故事，但这2架失踪的飞机实在让他困惑不已。他看了看2篇文章，然后突然明白了，就是这样，解答就在那里，就在他眼前呢。这2个故事都发表在同一份报纸上，当时并没有真正的调度员与飞机联系，对乘客的情况一无所知，除了这家报纸，没有任何报纸发表关于失踪飞机的消息。他们似乎使用了同样的故事，只是改变了日期、地点和航班名称。是的，案子破解了，一切都是假的。雨停了，安德森警探向窗外望去，听到一列火车驶过的声音。他想起了另一个奇怪的假故事，一个关于幽灵列车的故事。这发生在1911年的意大利，当时有100名乘客登上了萨内蒂铁路公司的列车，它穿过了风景如画的山区，进入了一条山间隧道，然后便消失了。从那以后，再没有人见过这列列车。列车上所有的乘客都失踪了，但是他们并没有消失太久，他们出现在过去。1845年有个记录，一位来自墨西哥市的不知名医生记录下了100个不知从哪里冒出来的意大利人，他们穿着奇怪的衣服，谈论着一列神秘的火车。这完全是捏造的故事，因为并没有关于这列火车和回到过去的人的证据或记录。一声巨响打断了他的思绪。安德森警探接了电话，他静静地听着电话的另外一端。1分钟后，他回答说：“是的。”警探放下了电话，这对他来说是一个新的谜团。在撒哈拉沙漠，当地人发现了一艘27年前在南太平洋失踪的巨轮，船上没有船员，没有货物，也没有旗帜，谁也不知道它是怎么出现在沙漠中的。但是由于潮湿，它周围形成了一圈的湿泥，那艘船看起来仿佛刚从水里瞬移过来。很棒，这次别想造假了。安德森警探戴上了帽子，并离开了办公室。
不过这个故事我们之后的影片再说吧。